读书法有三道，心眼口信皆要。方读此，悟目笔，此谓中，笔悟起。宽为限，仅用功，功夫道，至色通。心有疑，随札记，救人问，求却意。33，读书法有三道，心眼口信皆要。方读此，悟目笔，此谓中，笔悟起。宽为限，仅用功，功夫道，至色通。心有疑，随札记，救人问，求却意。读书的方法要注意三道，眼道、口道、心道，三者缺一不可，如此方能收到事半功倍的效果。研究学问要专一，要专精才能深入，不能这本书才开始读没多久，又新鲜其他的书，想看其他的书，这样永远也定不下心，必须要把这本书读完才能读另外一本。在订定读书计划的时候，不妨宽松一些，实际执行的时候就要加紧用功，严格执行，不可以怠惰偷懒。日积月累，功夫深了，原先挚爱不通、困顿疑惑之处，自然而然都迎刃而解了。中庸说，用功日久，而一旦豁然贯通焉，则众物之表里，精粗无不到，而无心之全体，大用无不明矣。求学当中，心里有疑问，应随时笔记，一有机会就向良师益友请教，务必确实明白他的真意，而不耻下问。